文化创意产业和创意教学可以说是互为表里，缺一不可的。培养设计人才闻名的复兴商工，今年以突破力为主题，展览内容包罗万象，由高山广告设计、美工、美术、室内设计等科应届毕业同学，展出包括平面设计、绘画、动漫、工艺、电脑绘图、媒体传播、室内设计等超过20000件的作品，可以说是世界最大的单一学校学生美展。展览主题“突破力”是从跨域创新、智慧实作所发想的。作品展示新的创意和大胆的想象力，用突破力来迎接未来的挑战。被称为美术设计人才摇篮的复兴商工，上千名学生参与创作的毕业展，丰富的作品包罗万象，全都富有巧思和学生创意。创意及创新思维是可以教出来的，是可以学习的。也就是说，文化创意产业和创意教学是互为表里，同时又缺一不可的。经由扎实的训练来学习创意，强化基本能力，结合数位内容转换成创意。借由这一次毕业精品展的展出，让投身未来多变市场的学生预做准备，终身学习和间接培养再学习的能力，也是校方明确的教育宗旨所在。时方新闻记者赖依荣台北采访报道。